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教一道润肺、养肺、化痰止咳的菜，那就是鱼钱。鱼钱它不光好吃，而且它的寓意也非常好。鱼钱不光对于肺热、肺部上火有很好的帮助，而且还对健脾和胃、促进食欲、增强体质也有很好的帮助。所以我们今天呢，就用鱼钱来做一个好吃的。准备大概2斤左右的鱼钱，放入盆中，加入清水。我们把鱼钱清洗一下。鱼钱是长在野外的，特别的脏，有很多的小虫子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多清洗几遍，中途多换几次水，洗至水完全变清，然后捞出控水，然后再加入1勺面粉、1勺玉米粉，然后用手抓匀，让每粒鱼钱都能够均匀的裹到面粉，然后再平铺在篦子上，盖上锅盖，开大火蒸10分钟。然后我们再来调个料汁，准备4粒大蒜切成蒜末，切好以后放入碗中，再加入1勺食盐、香醋、生抽、香油，香油可以多一点，再来一点白糖，然后用筷子搅拌均匀。10分钟以后，打开锅盖，然后把鱼钱放入个盆中，稍微晾凉一下。晾凉以后，把我们调好的料汁也倒进来，然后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以后，美味即成。一个非常好吃的鱼钱就做好了。这样做的鱼钱营养不流失，而且吃起来也特别的好吃。多吃鱼钱对肺部特别的好，能够去除肺部的热，而且还能够健脾和胃，促进食欲，增强体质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大家喜欢我视频的帮忙点个赞或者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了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